好声音学院如何缓解紧张？因为这个场地不是受限嘛，所以紧张还是主要是靠自己深呼吸来解决。然后就是进入到歌曲的状态之后的话，也会忘掉自己一些紧张的情绪。喝水尿尿还有用。自拍。我一般都会全身热身，深呼吸，多说话，缓解不了，就是做一些自信的动作。我觉得心跳还是会很快的，我没有把它当成紧张，是把它当成激动。